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11代安博盒子如何关闭遥控器音效。主界面，点击遥控器上的设置键，或者遥控器向下按，找到设置，进入，选择显示和音效，进入，选择系统音效，关闭即可哦。这样遥控器就没有按键提示音了哦。今天的教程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